啊，我们还是先来看一下第一盘的比赛情况。啊，今天我们的评论席，啊，还是为您请到了2004年雅典奥运会男子双打冠军，中超电缆俱乐部的陈启作为我们的解说顾问。陈启，你觉得就是第一盘的比赛，根据双方的球路啊，就是吴佳绩和这个尚坤，从球路上来讲，你觉得他搏杀尚坤的可能性有多少？主要在哪方面来搏杀？吴佳绩主要还是一个发球吧，他的发球应该说旋转还是比较强，然后他的反手还是比较好，主要还是在前三板上面，包括后面的相持当中，看能不能调动，把尚坤能够调动开，因为尚坤整体的衔接比较快，但是他的步伐并不是很快，所以说看他们能不能从短球，从前三板上能够调动好尚坤，然后在相持当中形成主动相持。嗯，也就是说吴佳绩作为一个直拍选手，和尚坤这样的实力型选手，一定要在前三板进攻的凶狠上、调动上，啊，特别是在落点上能够取得主动。打成这样的局面，吴佳绩就不上风了。对，就被尚坤罩住以后，他就不上风了。漂亮。那么吴佳绩呢，是右手直板快攻结合弧圈打法，曾经获得2011年亚洲青少年锦标赛男子双打冠军，2011年的成运会混双亚军。尚坤呢也是国手，他是1990年出生，在2001年全国乒乓球锦标赛获得男子团体的亚军。在这些年当中啊，尚坤一直是上海男子乒乓球队的主力选手。对啊，除了王励勤、许昕之外，尚坤的三单应该说在其他省市包括乒超联赛当中算是比较强的三单。对，应该说他现在这个水平可以，应该说包括在全会当中，他有时候也会打到前面去，他已经具备了这样的实力了。一上来第一局还是感觉，感觉人没打开那种。吴佳绩底子有点薄啊。对，整体的那种攻防转换上显得有点单薄。直板横拉。对。吴佳绩呢，和王浩是同一个打法。啊，能不能练到王浩那种炉火纯青的直拍横打，这也是我想是这个吴佳绩的一个努力的方向和目标。因为他有很多这种打球上的一种习惯啊，都是和王浩比较像的。像第一局11-3，尚坤轻松的取胜。我们稍后呢将继续为您带来第二局的比赛情况。好，观众朋友们，我们接着为您带来乒超联赛第一盘单打，江苏中超电缆对上海金麦池，双方的第二局。
陈姐啊，经过第一局之后，就是小将吴佳绩作为直拍选手，你觉得和尚坤的这种球路应该尽快做哪些改变？应该说从球路上来看，第一局应该大家也看了。从球路上来说，如果吴佳绩还是那种四平八稳的和尚坤那么打，肯定是要输的。但吴佳绩应该要有一些超出尚坤的范围的一些球，让比如说像这种球，明明比如说可以中等力量去挑的，他选择的是发力，让尚坤没有什么防备。就是搏杀的意义嘛，就是在这个要超出对方的范围，没错，你的意义才能对对方产生威胁。另外我觉得吴佳绩啊，就是这位应该是九五后的小将，在这场比赛当中啊，多一些生冷的技术。对对对，你得超出对方的范围才行。调打啊，陈启啊，经过了上一场的比赛，在咱们江苏徐州市的体馆，那么昨天又经过了一天的调整，你觉得这个对今天这场比赛，你们各方面整个队伍啊做的准备怎么样？应该说准备还是挺充分的，而且他们的名单我们基本上来说还是猜得比较准，而且在开准备会啊，包括我们的训练准备也是非常充足的。大家看到，这是江苏中超电缆的主教练王永刚和前国手周姓江啊，周指导应该是助理教练。好球。那徐州呢，古称叫彭城，是淮海经济区的一个中心城市。徐州的面积呢是11258平方公里，有960万人口，那么也是苏鲁豫皖的交界处，交通非常发达。另外呢，它也是刘邦的故里、项羽的故都。另外，徐州的体育呢，培养了大量的人才，像许昕，也来自江苏徐州。而许昕呢，今天在自己的家乡打这场比赛，我相信也很期待。待会儿呢，许昕将会和马林进行两块纸板新老的对决。所以这个直拍啊，在比赛当中一定要把这个气提起来啊，人不能往下沉，气要起来之后，然后整个击球点都是特别的积极，需要加点速度。是，不过他们俩有一个共同点，就是和比较熟悉的对手啊打起来会比较顺一点。那他们俩应该也算是同批的选手吧，应该也是。但是这个尚坤的比赛的经验和比赛的机会应该还是比较更多，一个更多一些，可能吴佳绩稍微小一点吧。现在王永刚教练，江苏中超电缆的教练呢，叫了暂停。对，因为之前领先的嘛，7-4领先。另外，我觉得第二局吴佳绩还是乱七八糟的失误太多。吴佳绩，他整体的这个球风啊，还是显得没有尚坤那么细腻。
现在的情况呢，艺术无佳绩，减少一些失误啊，打出直拍的一种特色。但如果你光想打光想凶，可是你在前两板或者前三板你就丢了。之前有几个球也是吴佳绩在打的过程当中已经形成了优势的时候，他没有做好下一板的准备，被上坤回来以后他没有准备，所以说就输了这么几个球。主要还是要多准备衔接的板数，因为他们俩都是比较喜欢打上旋球的选手。现在第二局呢打成八平，像11-9，吴佳绩的一个发球失误，尚坤拿下了第二局。稍后呢，我们将继续和陈启陪您一起来欣赏这场比赛。好，观众朋友们，我们继续为您带来乒超联赛双方第三局的比赛，发球的是江苏中超电缆的95后小将吴佳绩。我们还是请奥运冠军陈启给我们队友就第二局一些关键的比分呢做一个简短的点评。第二局应该说吴佳绩在开局应该说打得非常好，然后在相持当中啊也是进行一些相持和前三板当中嘛，应该说也进行了一些调整，然后也打得相对比较凶一点，然后命中率还是不错，然后主要是在7-4领先的时候，7-4领先有几个球处理的应该说准备不足吧，然后打到8-8叫了一个暂停上下去以后当时尚坤应该说还是挺聪明，他换了一个发球，因为之前一直发的是侧旋嘛，对，换了个发球，因为也是算打乱他的这个暂停，因为暂停完了以后他肯定是准备好他的发侧旋的球，然后他发了两个勾手球，然后得到了很显著的那个效果。是的，一个是感觉呢吴佳绩呢这小将到底经历的比赛少啊，在场上还是显得心呢飘着的，就有些慌啊，不是感觉到胸有成竹，很有把握，很有自信啊，所以有些球呢作为一个直板来讲，我觉得最主要的是你的精细，是吧？对。而吴佳绩的球呢现在从前两局来看，特别是第二局啊，感觉还是比较粗的，这球打的对，包括他前三板和那种上下旋的衔接上面显得还是相对来说感觉没有那么细腻，尚坤这方面就显得比他要好一些。另外尚坤呢我觉得他的球啊其实
一个是感觉很松弛，他打球向来感觉很不知道他是真松弛还是假松弛，但是从他的出手各方面还是比较流畅，衔接啊各方面显得还是非常的自信。孙坤还是比较细腻的一个队员嘛，他打这种就是熟路球还是非常细的，就一旦跟他训练过然后打过比赛的人，他一般很多你的一些习惯他都能记住。现在比分已经相差的很远了，对，好的。那这次的比赛呢，连续两场在江苏徐州江苏中超电缆的主场呢，也引起了徐州广大的球迷朋友和观众朋友的关注。一是现场也来了很多的球迷，再一个呢，这两场比赛对整个徐州市乒乓球这项运动在全民健身这一块又是一个大的推动。这样比赛结束了，上海金麦石的尚坤第一盘的比赛以3-0完胜了吴佳绩，为上海队先夺得一分。稍后将继续为您带来第二盘的单打，就是由马林老将对徐州籍的选手许昕。